非常感谢我们今天的贵宾的莅临。那非常感谢我们邮政局的同仁们，以及我们最亲爱的台中市民们，大家好，大家晚安。各位好，我是一纯，非常的荣幸呢，今天能够来主持这一场非常有意义的健康医学讲座。我们市民呢，我首先恭喜大家，因为我们是非常有福报的台中市民，因为我们有一位呢最勤政爱民、最在意我们全体市民健康的好市长，以及我们的最好的萧副市长。我们胡市长呢，以及我们萧副市长呢，他非常的注重我们全体我们台中市民的健康。他们跟我们台中市政府团队呢，共同打造我们健康活力的台中市所以呢，今天我们这一场21世纪的健康舒适医学讲座呢，就是这一系列活动当中呢非常重要的一环，非常重要的一环。所以今天这个讲座非常别具意义。今天这个讲座呢，希望能够带给大家非常健康的饮食观念，正确的饮食观念。很多人哦，闻癌色变哦，很多人闻癌色变，一听到癌症呢，就非常的害怕。癌症真的有这么样可怕吗？确实非常可怕。但是这么难治疗吗？非常简单。怎么样简单呢？只要呢建立我们正确的饮食观念。等一下我们的主讲人，我们的王医师呢，他会做一系列非常精辟的健康饮食的报道。这个报告呢，会让我们大家知道怎么样建立一个健康饮食观念，建立一个健康饮食习惯，让我们得到健康的身体，让我们的心灵呢能得到快乐，家庭呢能够幸福，社会安宁，国家富强，世界和平那这也是我们市府一直希望能够带给全体市民的。那我们现在呢，在整个讲座还没有开始前呢，我们是不是请我们台中市呢，我们副市长，我们萧副市长来为我们致辞，我们欢迎萧副市长。今天看到这样的场面我实在感觉到非常的高兴，非常的意外因为上一次我们办演讲的时候，我都还送纪念品，场面都还没有这里的三分之一所以今天有这种场面，我觉得实在是我们台中邮局还有连山的这个基金会实在是办得非常的成功，在去年又办一个演讲，而且这个演讲连办连都这么多人所以我觉得每一个人都会非常注重自己的健康。我想健康跟食物有关那我想今天也特别感谢我们龙总的这个王主任王医师来跟我们演讲。尤其是大家知道我们最近这两年来从健保局的这个规划里面来看我们黄癌的这个经费以及我们癌的这个致癌的这个防治的这个经费可以说每年都膨胀。我想这个是一个健康里面非常重要的一项信息所以我想今天的这个主题非常的切合大家的这个心声在这边我再一次的特别代表市长特别欢迎各位来听演讲，也要特别谢谢我们陈经理台中邮局的所有团队，还有我们林连山基金会的所有的朋友师傅们，大家共同来举办这样的活动，再一次的代表市长特别表示谢谢，也谢谢我们王医师来演讲，特别谢谢王医师去年演讲了140多场，每一次的场次的人都那么多我演讲140多场，加起来可能没有一场那么多所以这边特别谢谢我们民政局的张局长也特别来到现场这边特别祝福今天的演讲会非常的圆满成功。接着呢，我们要进入我们今天的主题那不好意思，因为有很多的贵宾莅临，那我们不及一一列名敬请原谅。那我们今天的这个讲座呢，最主要呢，像我们根据行政院卫生署的这个研究发现我们台湾地区我们国人每年呢，癌症增加的人数呢，患者的人数呢，每年都增加有1000人次以上。而且我们的国人呢，每3个人当中就有1个人死于癌症。
还有呢，我们从1990年代开始呢，这一种每一年增加癌症新患者的这个病例呢，也呈现一种高峰化的现象。这20年来呢，这个癌症死因啊，一直高居我们国人死亡原因的第一位。这为我们国家呢，这个健保的支出造成庞大的负担，每年呢，将近有100亿以上的支出。啊，造成我们国家呢相当大的一个花费，相当大的一个负担。那预计在不久的将来呢，我们美国人呢，每4个人当中呢，就会有一位罹患癌症。这将呢重重的冲击到我们个人的身体健康，我们家庭的和谐，我们社会的安宁，我们国家的富强。因为人民是我们国家的国本，假如我们的身体健康没有照顾好的话，将为我们国家造成一种非常非常大的严重的一个支出的负担。那国人不健康，国本呢就会衰弱。所以呢，为求我们国家能够富强呢，我们希望能够举办呢这一系列的健康讲座呢，从而改善我们国人的健康啊。所以今天这一场讲座非常的别具意义。很刚像刚才所讲的，很多人会觉得癌症很可怕，但是呢，最可怕的呢不是癌症，最可怕是我们观念不正确，是我们的饮食不正确，是我们的习惯好习惯没有养成，才会造成疾病的产生，才会产生疾病产生之后不知道如何医治。等一下，如果你们专心的听了我们王医师的演讲，你会发现原来治疗这个癌症是这么简单愉快的一件事情，只要改变你的饮食就可以了啊。那我现在正式的介绍我们的王医师，我们王医师呢是台中荣民总医院大肠直肠外科主任王辉明王医师。我们王医师呢，他还是我们中华民国大肠直肠外科医学会理事长，而且王辉明医师他从74年至今呢，已经成功的完成了3000多个病例的大肠直肠癌手术。这个成绩可是傲视全球的，而且王医师他这将近5年多6年以来，他成功的完成了将近700个病例的大肠直肠癌腹腔镜手术。这个成果不仅是我们国内第一名，他还是全世界前3名的医师。所以我们今天邀请的医师是一位世界级的医师，而且我们王医师呢，他也是我们国内首创运用医所智慧型声控定位机器人，用那个机器手臂给替人那个手臂哦，帮忙协助开刀，是我们华人世界的第一名哦，第一位哦。所以呢，我们今天的医师呢，他是这方面的权威。那非常荣幸为市民呢邀请到这样一位世界级的医生来个为各位来讲解今天的这个饮食健康防癌的讲座。那王医师呢，他非常的不仅是医术精湛，他还非常的人心人术哦。他今天完全是排掉了他的门诊，来到这边为我们做这一场免费的医学讲座啊。那王医师去年呢，他还办了讲了全球哦，包括美国、加拿大，总共讲了100多个场次哦，100多个在短短的3个月讲了100多个场次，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发心。那今年呢，如果有各个团体想要呢申请王医师呢办这个医学讲座，你们等一下听完，你们会非常踊跃的想要来登记啊。那现在呢，我们最也非常的感谢王医师莅临，我们以最热烈的掌声欢迎王辉明王医师。各位贵宾，大家晚安，大家好。今天呢，我的演讲主要是从癌症，尤其是我的专长大肠直肠癌来讲，为什么我们饮食一定要改。待会儿大家就注意这个荧光幕，我所有的内容大家一步一步看这个荧光幕，那听我这样深入浅出的这样讲，大家就会了解。那现在我开始今天的讲题。我的题目是，看这个幻灯片就知道。好，
大家看这个荧幕，我的题目是健康与防癌，如何能吃得高枕无忧？那重点就是癌症。那首先，我们看一张影片，这是以下的照片，就是一辆72744的照片。那跟今天有什么关系呢？那我要谈的就这架44的飞机来讲，癌症的严重性，目前的情形。目前全地球每年死于大肠癌的人数，就一个癌症大肠癌，一年统计起来50000人，一年50000人除以365天，一天137人，等于什么意思呢？一天摔一架727的飞机的人死于大肠癌。所以癌症真的是危害我们这个地球人类最大的因素。那癌症的严重性，我举一个美国死于癌症的比例的统计让大家知道。美国人在1914年，他们用老鼠做实验，然后把这个老鼠的实验结果套用在人的生活方式。他的实验是这样，两组老鼠，一组吃肉比较多，一组没有吃肉。那结论是，吃肉的这一组老鼠长得又快又壮。那当时他们把这个动物实验的结果应用到人身上，所以隔年1915年成立了推广肉食的这种公益团体，鼓励美国人应该吃肉，身体才会健康。1920年起，受了这种影响，美国人家家户户吃牛排、吃汉堡，这种生活习惯改变了。早期从清教徒从英国移民到美国，不是这种过日子的，开始这种生活方式。结果发现什么问题呢？美国人死亡原因里面，死于癌症的人数一年一年增加。1910年，27个死亡才有一个是癌症。当然那时候的人的寿命没那么长。50年后，1950年，1:8，8个人里面有一个死于癌症。公元2000年，1:3。所以饮食习惯的改变，使得癌症的人数越来越多。台湾呢，大家看看这个表，台湾有统计死亡原因，最早是民国41年，大家看癌症才排第8位，前面几位都是传染病的问题，卫生习惯的问题。10年之后，民国51年，恶性肿瘤死于癌症的爬到第5位，在10年后爬到第2位。从民国71年起，癌症就是台湾的第一死亡原因，居高不下，一直到现在20几年了。而且死亡人数每10万人口20年增加1倍。民国71年大约每10万人口才死78人，20年后这么高，2倍多，每十万人口的死亡人数150几人，整整增加1倍。再看下去，民国90年的死亡原因统计卫生署的表，第一名是什么？癌症，占多少比例？给大家看一下，26.05%。这个代表什么意思？民国90年起以后，4个里面有一个会死癌症，4个里面有一个。今天在座有大将近1000人，我敢说，你们将来有250个以上会死于癌症，照这个比例。而且，这个癌症的人数年年增加，到2003年已经67500人，去年2004年快要7万人，今年一定破7万。那给大家算一下数字，1年365天，有几分钟呢？算起来是52,660分钟。那算这个做什么？
这么多分钟里面产生了将近七万人，我们除以七万人，一个人多少分钟？7.5分钟。从我刚刚开始讲到现在，台湾已经有多一个人又多了癌症了。每7.5分钟，台湾有一个新的癌症产生。每7.5分钟，今天我们大概讲了一个多钟头，可能就产生了20几个癌症。你说可怕不可怕？癌症真的非常可怕，而且用于治疗癌症的医疗费用、健保费用，算给大家看。我们现在每年正在治疗的癌症7万人左右，平均一个人用14万，所以一年至少支出是100亿元。这个100亿元支出还不是每个人救得活，大约超过60% 的人会死于癌症，可是每年钱还是这样花。那我今天演讲的目的就是说，这些钱其实可以省起来，改变饮食就好。所以今天我先介绍癌症怎么来的。那癌症的原因主要是因为我们接触到很多的致癌的因素，那致癌的因素很复杂，不是一句话短时间可以讲明白。不过的分类大概是这样，请大家看下去。致癌因素其实是基因的问题，主要最大的原因是先天因素，就是我们父母生下我们已经遗传了这个基因，那个本质出了问题。那这个问题，这个是我们每个人无法控制，因为你生下来就是这种基因。唯一能控制的就是后天的因素，后天的因素就是我们所住在的这个整个大环境。这个大环境要分内在外在，内在的外在的环境就是我们所居住的水、空气，还有辐射线种种的接触的致癌因素。内在的就是我们要分两类，自己本身的问题。自己本身哪些问题呢？生活习惯，第一个，这个一定要讲究，一定要修正，不要抽烟，真的不要喝酒，不要嚼槟榔，这些东西的确会致癌物质产生癌症。另外一个就是饮食，饮食是我们唯一可以有效控制、可以抗癌的。我们饮食中间的确会接触到很多致癌物质而得癌症。以下我用一个简单的动画来讲给大家听。我以大肠癌为例，这是我们的大肠。我们的大肠里面有好多好多的黏膜细胞，每天的接触我们吃进去的东西，我们把它微小化。每一颗每一颗就是癌，就是我们正常的细胞。我们正常的细胞会接受我们吃进去的东西。我们这个表面有很多很多的接受体，每一个细胞里面就是一个细胞核，里面有染色体。这个染色体会受外界的我们所吃的东西影响，那而产生分裂。那这个分裂一旦受到我们饮食的干扰，会变性。那这些因素就是我们饮食的里面的内容物。那我解释给大家听，看这个动画。我们每天的表面细胞表面接受了我们所吃的各种饮食的分子，这个分子会接触到细胞膜。这个细胞膜把它放大看，就是这个样子，真正是这个样子。它会来接受很多接受体，来接受我们所饮食的分子，然后引起分裂。这个动画是真正已经研究出来是这个样子，一个讯号会传给一个讯号，传下来以后，这个所有的分子会一连串的连锁反应，引起细胞的分裂。它会把这个讯息带到各个需要担任的各种分子。这种分子的那个名字很长，我不在这介绍给大家看。然后这个分子传到里面，经过细胞质，然后往细胞核移动。这个就是细胞核，到了细胞核，经由门口进去，进到细胞核里面，然后会跟我们细胞里面的 DNA 产生变化，然后引起很多酵素的作用，然后会引起我们的 DNA 是两个螺旋状的，然后酵素过来的时候，会把这个 DNA 拆掉，现在开始拆掉，拆掉以后开始变成讯息 RNA。很多分子就卡进来了，就产生开始分裂啊，整个过程就是这样。
这个就是，这是我刚刚解释的细胞分裂的过程，就是说我们大肠的黏膜的细胞会受到我们所吃进去的分子饮，吃进去的饮食刺激而产生分裂。那当时刚开始分裂的时候，达到一个程度，细胞开始变性，这些癌细胞会释放出，进一步它要长下去，会释放出很多的血管增生因子。这个血管增生因子会来刺激血管的增生，然后血管会乖乖的长到这个细胞里面，因为这个细胞没有血管的滋养，它不会长大。那进一步，这个癌细胞有机会会漏到这个增生血管里面去，然后再进一步就开始往各地方跑出去。癌症的转移最重要的就是这一步，血管新生，这个已经被研究出来了。然后跑出去的癌细胞就到处乱窜，穿出去外面又开始着床，着床又一个新的据点又开始增生。所以癌症不好控制就是这样，就是里面有你自己的细胞的细胞和染色体 DNA 经过刚刚我讲的那个过程，就是我们饮食的一些致癌物质分子刺激而产生这样的变化。那我用一个血管增生就是癌症要发展的最大的因素，给大家看一个动画。癌细胞分裂到一个程度的时候，它长不下去，因为它没有营养，会缺氧。缺氧的时候，它会释放出很多它的救命的分子，叫做血管增生因子，然后会刺激血管壁。血管壁的细胞受到这种癌细胞的增生因子刺激的时候，它会引发血管增生。那这个就是血管分子卡到那个血管壁的时候，血管就乖乖的会长。血管往哪里长呢？往癌细胞长。这个血管就这样跑跑跑跑到癌细胞，原来缺血的癌细胞一旦有血管长进去的时候就不得了了。怎么不得了？癌细胞有这个你自己的血管营养滋长，就一直长，长得无限大，一直长，长到一个程度，癌细胞就会从这个增生的血管的管道由这里往外转移。那转移出去的时候，就是癌症不可收拾的最惨的地步。然后这个癌细胞跑到血管里面去，会就是转移，是我们所有癌症致命的因素。那其中最重要的因素就是血管新生。那讲到这边，大家都会很害怕，再听我讲下去。这是实际真正的照片，一个微小癌，微小癌里面，我们用显微镜看，你看看是不是很多很多的新生血管，新生血管来滋养这个癌细胞。那这个理论最早是要感谢一个医生，卡梅雷这个医生，他是得诺贝尔奖，他是研究癌症血管新生最有名的一个学者。他这个研究报告发表在公元2000年 Nature 这个杂志，一个文献要发表在 Nature 杂志是不简单，自然杂志是不简单。他那时候已经研究出来，癌症的确会经过这一步血管新生的过程，而且癌细胞会这样跑出去。这个是他电子显微镜证实，的确有癌细胞在这个血管里面。而且请大家注意听，每公克的癌组织，一公克，每天有这么多，十的六次方，十万个，每天十万个出去，每天十万个出去，跑到我们的血液里面，到处跑，到处跑。大家想到这个就会害怕。你看，在很小很小的状态，微小的状态，癌细胞其实早就出去了。很多病人来给我们开刀，99%其实有症状的癌细胞超过一公克，血液中一定有癌细胞的，可是不一定会转移，或者是3年5年后转移。主要的是因为我们人体也不是省油的灯，有一种能力可以把癌细胞挡下来。这个能力是什么？
虽然癌细胞可以这样跑到血管，但是我们血管里面有很多的细胞会跟它交互作用，很多的血管里面的细胞通通称为一种能力，这种把癌细胞挡下来的能力叫做免疫力。那再来我要讲免疫力是什么，免疫力就是我们血管里面细胞还有细胞分泌出来的抗体还有其他很多补体等等那些总和的作用。那在我们血管里面有这些细胞，最常见的就是红红的好像体液这种东西，是红血球，这只是运送氧气。第二个就是血小板，我们万一流血的话会帮我们止血的这个东西。那免疫力其实是这个绿色的白血球。那诸位以诸位的体型而言，大概现在在你体内正在跑动的循环的白血球很多，大概250到500亿个。所以虽然刚刚讲过，我们以癌症的过程里面，微小癌状态，一公克的癌细胞，每天就有10万个癌细胞跑出去。可是你身上血液里面有500亿个免疫细胞对付10万个，当然绰绰有余，等于50000个对付一个。那这个免疫细胞里面，我们分成两类，第一个是淋巴球，第二个是巨噬细胞。这个淋巴球跟这个巨噬细胞真的是将近500亿个在这血液里面跑，就是我们抵抗癌症往外扩散的最大的工程。那淋巴球比喻起来就像我们的部队步兵，我们的步兵。巨噬细胞在免疫系统里面形容起来，这个细胞很大，就是我们免疫部队的坦克车。这两个细胞可以把我们癌细胞挡一阵子。那这是真正我们临床上医学上看到的情形。这是一个淋巴球杀手细胞，正在杀这个癌细胞的过程，它会分泌抗体把癌细胞杀死，弄破一个洞。那临床上我们也研究出来，比如说这是一个病人，一个得肺癌病人的病理切片，病理切片显示红色的这种杀手细胞比较少，所以它的抵抗力比较弱，所以这个病人只活了37个月就死了。反观另外一个病人，这是另外一个病人的病理切片，上面布满了密密麻麻的杀手细胞，杀手细胞多，免疫力强，这个病人实际上活了139个月，11年多还没有死。有癌细胞存在，可是免疫力强，癌症挡住了。那这个是显微镜底下，电子显微镜底下看的巨噬细胞。巨噬细胞顾名思义，又巨就是很大一只，噬就是吃，它会吃什么？它是我们人体这个坦克部队扫过来，把所有的细菌、病毒，甚至癌细胞整个清掉，整个吃掉。清掉以后，它会阵亡，就是它的留下来的东西就是脓啊。我们化脓就是这个巨噬细胞的结果。那比如说，这是一个我们电子显微镜底下看的肺部发炎的情形，这是肺泡，这是红血球，肺部受了好多细菌的攻击，那免疫细胞、巨噬细胞过。